云嘉南滨海国家风景区管理处在台南七股区顶山里新建二座赏鸟亭，二层楼高，设计视野更加特别的是附设有无障碍环境设施，让行动不便者也能贴近赏鸟。这两座特别的赏鸟亭总工程费约1754万元。云管处长徐振能说，顶山栖息的近年来黑皮数量逐年增加，去年超过800只。虽然当地鸟况丰富，但缺乏适当赏鸟地点，经上级同意辟建，今年7月13日动工，9月20日完工。包括徐振能、七股区长庄明豪、台南市政府府农业局保育科长杨锦树等人，今天到赏鸟亭视察线，并宣布本月15日黑皮保育季开幕启用。当天上午10点，将有400名黑皮志工手持1620台尺长红彩，以大手牵小手，守护黑皮，举行剪彩仪式。徐振能表示，这两座赏鸟亭距离约338公尺，二楼高，以南方松木柴塑化处理，可从东南西北四面观察鸟况，里面还挂有解说牌，建筑物高5.4公尺，面宽15公尺，相当醒目。顶山赏鸟亭是南市沿海第一座二层楼建筑的赏鸟地点，身障人士可利用斜坡道直接到二楼赏鸟看生态。亭内有常见鸟类照片介绍，旁边则有停车场，每座赏鸟亭可容纳2部游览车的游客。新启用的顶山赏鸟亭楼高2层楼，赏鸟视野更棒。记者谢晋胜摄影分享。新启用的顶山赏鸟亭楼高2层楼，赏鸟视野更棒。云嘉南滨海国家风景区管理处长徐振能、中七股区长庄明豪、左一邀请各界来赏鸟。记者谢晋胜摄影分享。黑皮持续来台南报道，不时翩翩起舞，土里境遇提供分享。